我常讲一句话，你不是不该吃药，而是不该只吃药。你光靠吃药，脾还在虚，肾还在寒，肝还在郁，药也救不了你。你要调五脏，不是靠一剂猛药，而是靠系统性的恢复功能。我开药只是帮你点一盏灯，真正走出黑暗的是你自己每天怎么生活，怎么吃，怎么想。我在美国的时候，有个律师病人，40多岁，每天加班，压力大，脾气又坏，整天靠咖啡撑。他来找我，是因为他咳到讲话都断断续续，晚上睡觉都要坐着才不会咳。我看他舌苔厚腻，脉沉而滑，一问饮食，全是冰咖啡，冷三明治，晚上还吃辣鸡翅，典型的肝郁脾虚加痰湿。我没有立刻给他止咳药，而是先用2陈汤调脾，加一点柴胡疏肝，再配温肾的附子干姜，才1个礼拜，他的咳嗽就减了5成。3个月后他回来说整个人不一样了，不只是咳嗽好了，连工作都变轻松了。你看，病根不在症状上，而在系统。你调好了脏腑，痰自然就化，咳自然就停。你只盯着肺，永远抓不到真凶。我教学生看病要看整体，不是看到咳嗽就治咳嗽，看到痘痘就擦药膏，那不是中医，那是消防队。你说你身体湿痰多咳不停，我告诉你，这些人我治的太多了，我根本不需要什么花里胡哨的方子，一帖2陈汤下去就能看到效果。这个方子是古人留下来的宝贝，不是我发明的，但我在临床上用了几10年，确实好用，不骗你。你知道这个方子多简单吗？只有4味药：半夏、陈皮、茯苓、甘草。你可能会觉得就这几味这么简单，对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可中医的智慧就在这里，4味药排好，君臣佐使分明，效果就是那么稳定。半夏是君药，它专门对付痰饮，能燥湿化痰，降逆止呕，把痰拉下来化掉。陈皮是臣药，理气化湿，让气机顺了，痰才不会卡住。茯苓是佐药，健脾渗湿，把多余的水往小便走。最后用甘草调和诸药，又护胃，这4味搭起来简直是天衣无缝。可是你要知道，2陈汤只是一个基础，你要会加减。古人说，方以类聚，用者变通。这个方子遇到不同体质、不同症状，我就加点料，让它更对症下药。如果这个病人咳嗽得很厉害，而且痰黄、口苦、舌红苔黄，我一看就知道是肺热邪痰，那就得加点黄芩、桑白皮，让它清肺火。如果这个人胸闷胀、满痰多难出，那我就加止咳、厚朴，帮他理气宽中，让痰顺势出来。如果他脾胃特别虚，食欲差，容易腹泻，那我就把白术加进来，健脾祛湿更有力。你不要以为中药慢，那是你没用对，对症下药，中药比西药还快。西药压制的是症状，中药调的是根本。你根本调了，症状自然退。中医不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而是从内调理，把痰从源头清掉。我有时候也会教病人自制一些日常茶饮，帮助身体慢慢调养。比如说半夏陈皮茶，就是很好的化痰饮。你把半夏切片，陈皮剪碎，用温水泡，不加糖，不加冰，每天饭后喝1小杯，坚持1个月，你看看舌苔有没有薄一点，精神有没有清爽一点，这就是化痰的力量。还有一个我常推荐的食疗，就是茯苓薏仁粥。茯苓健脾安神，薏仁祛湿利水，你每天早餐来1碗，温热喝下去，养脾胃，化痰湿，不需要靠药就能慢慢把体质调过来。当然你也要知道，不是所有人都能随便用这个方子。有的人体质寒，阳气虚弱，肠胃差，如果你一味燥湿，可能会伤到胃气。所以我说，学中医不能光看方，要看人，你要会辨证，知道这个人是实症还是虚症，是寒痰还是热痰，是痰湿还是痰火，这样你才不会乱治。我学生问我，老师你有没有什么通用的祛痰秘诀？我说有，就是先健脾，再通肺，然后温肾，这3个步骤你抓住了，痰自消，水自化，咳自止。不是拿1帖药吃一辈子，而是你自己要学会怎么活，怎么吃，怎么保养自己的五脏。我常常告诉学生，你不是吃药治病，你是吃饭养命。很多人以为生病就吃药就会好，可是你每天3餐都吃错，再好的药也救不了你。痰湿体质的人最怕吃错东西。我临床上很多病人药是对的，症状也有改善，可是吃完药回家照吃冰，照喝奶，照吃油炸，结果回来又复发。我说
不是我医术不行，是你嘴巴没管好。你要记得，痰是湿邪的产物，而湿邪从哪里来？除了脾胃虚弱之外，最大来源就是你的嘴。你吃进肚子里的食物，不是都会变成营养，有些是会变成垃圾，甚至是痰湿毒素。尤其是现代人习惯吃的那些食物，很多都是生冷寒凉、油腻厚重，根本不适合脾胃运化，更不用说体内本来就有湿的人。那痰湿体质到底能吃什么？你要清淡温补，祛湿不伤正。有一些食物是天然的化痰药，比如说白萝卜，它能化痰理气，通便消胀，是肺经的好朋友。你拿白萝卜切丝，加几片陈皮煮汤，清爽又养肺，常喝效果非常好。还有陈皮本身就是化痰的利器，我建议你们家里都准备一点陈皮，最好是老的，年份越久越香。你每天拿几片泡水喝，能理气化湿，健脾开胃，特别适合饭后解腻。如果你体质偏寒，加点姜片一起泡，效果更好。山药也是我很推荐的，它既能健脾又能补肺，是温和又平衡的药食两用之品。你可以煮山药粥或者山药排骨汤，加点薏仁、茯苓，就是很好的祛湿汤品。再讲一个非常适合痰湿体质的食材，薏仁这个东西可以利水渗湿，健脾除痹。很多人一到梅雨季节关节痛、下肢水肿，就是体内湿气走不掉。你煮一锅薏仁粥，一天吃一碗，连吃一周，湿气会慢慢减轻。但是要记住，薏仁是偏凉的。如果你脾胃本来就虚寒，就要加点干姜，或者一起煮一点红枣中和、百合、杏仁、莲子，这些也是润肺止咳、化痰止咳的好东西。你可以拿它们煮甜汤，适合晚上睡前一小碗，不伤脾胃，还能养心安神。有人问我，老师，我三餐到底要怎么吃才不会生痰？我说，你就记得3句话：早吃温，午吃饱，晚吃少。早上你可以吃点陈皮薏仁粥，健脾利湿；中午吃点白萝卜炖瘦肉，山药炒木耳，清淡有味又化痰。晚上就简单点，茯苓莲子汤、青菜粥，不吃冷，不吃油，不吃撑。你们不要以为吃饭就是填饱肚子，中医讲药补不如食补，你每天吃的东西就是你的药。如果你天天在生痰，那你就每天都在自残。你吃进去的每一口东西都会决定你第二天的舌苔和精神状态，你信不信？很多人以为调理体质就是靠吃药，我告诉你，吃药只是辅助，真正决定你体质的是你每天的生活习惯。你怎么睡，怎么动，怎么呼吸，怎么想，这些都比药还重要。痰湿体质很多时候不是吃出来的，是懒出来的，是熬出来的，是想出来的。我先讲作息，我最不喜欢听到病人跟我说，老师，我晚上2点才睡。我说你不是失眠，是你不想睡，你硬是撑到凌晨，肝胆都气疯了，你都不知道。中医讲胆主决断，肝主疏泄，你肝胆不休息，气机就不通，水湿自然排不出去，痰也就越来越多。为什么古人说子时之前要入睡？因为子时是阴阳转换之时，你的身体在那个时候需要休息，要修复。如果你在那时还在用脑看手机打麻将，那你是跟你的阳气对着干，你阳气都被你耗光了，还怎么温煦脾胃？你说你隔天醒来舌苔腻，头重胸闷，不就是活该吗？再讲运动，我不是叫你去跑马拉松，也不是叫你去举重，我告诉你，最好的运动就是走路。你每天中午吃完饭后走30分钟，保持微微出汗，气机就会流通，脾就会动起来，湿气自然就排出。还有8段锦、太极、拉筋法，这些都是动中有静，静中生阳，特别适合痰湿体质的人。你不要以为出大汗就是运动，那是发泄，不是养生。你出大汗之后，阳气也跟着流失，反而让脾更虚。所以我说，运动要温和，要规律，要养气，而不是泄气。你一天走够6000步，不要勉强，不要熬夜，这样你才有本钱去消痰。我看过很多病人，药都还没吃，光是饮食调对，作息调顺，舌苔就从厚腻变薄，白了，人也不咳了，精神也回来了。你说那是药在治吗？不是，是生活方式自己在疗愈。我也常提醒我的学生，不要迷信方子。方子再好，如果用错人、错时间、错方法都没用。你一定要看这个人现在的状态，是寒是热，是虚是实，是肺的问题，还是脾的问题，还是肾火不够。你搞清楚之后，药才能用在刀口上。中医讲